非洲人有多爱吃香蕉，堪比现实版小黄人，甚至把香蕉做成的饭称为国饭。更重要的是，不用过多久，中国人也能把香蕉当主食了。很难想象，全球竟然有5亿人拿香蕉当主食来吃，这些人大部分来自非洲地区，如布隆迪、乌干达和喀麦隆等。以最爱吃香蕉的乌干达为例，当地人每年的人均香蕉消耗量为171千克，而中国的人均香蕉消耗量也不过才6.5千克，还不到乌干达人的1/26。在乌干达的市场上，你能看见的香蕉会比人还多，堆得比人还高。在城市，你会看见一大卡车一大卡车的香蕉；在农村地区，你会看见一大片一大片的香蕉林。只要你去乌干达，你就会被香蕉所包围。乌干达人为什么会这么爱种植香蕉呢？这主要是由于乌干达的气候实在是太适合种植香蕉了。乌干达地处热带地区，温度比较高，光照也非常充足，昼夜温差还大，再加上东非高原的土质松软，对于香蕉这种热带作物来说，简直就是生长的天堂。香蕉就疯狂生长，基本上只要种下去的香蕉就没有失败的，于是香蕉也就成了当地人最爱种植的作物，产量也是直接到了全球第二，仅次于印度三哥。非洲的生活想必大家都从网上了解过，很多人连基本的生存都是问题。虽然他们也种植红薯，但是红薯的价格比较高，很多穷人宁愿把红薯拿出去卖掉，于是当地就把香蕉当成了主食。对于香蕉的吃法也是颇有研究，煎香蕉、煮香蕉、炖香蕉，各种菜式五花八门。当地人最喜欢的还是把香蕉碾成香蕉末，然后拌着吃，这种方法不仅省油，还能节省时间。早餐吃香蕉，午餐吃香蕉，晚餐还吃香蕉，当地人对于香蕉的喜爱已经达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这时候很多人会问了，这香蕉这么甜，当主食吃能受得了吗？其实啊，香蕉也是分果蕉和饭蕉的，咱们中国人吃的一般就是果蕉，而乌干达人吃的就是饭蕉。饭蕉和果蕉对比起来硬度更高，含糖量也没有果蕉高，他们在吃的时候也是先炒过或者煮过再吃，营养和口味都和咱们的土豆差不多。但乌干达人对香蕉的喜爱远远不止如此，甚至接近疯狂。乌干达人也太爱吃香蕉了，竟衍生出香蕉求子法。除了食用香蕉以外，当地人还会食用香蕉叶子。他们用擀面杖把香蕉叶子内部的粘液刮下来，然后将粘液晒干磨成粉。这种粉不仅能炒着吃，还能烙饼。虽然没什么营养，但是热量还是很高的，吃一个能管饱一天，只需要2-3片叶子就能够一家人吃上一天了。而且叶子砍完还能接着长，也不影响结果。乌干达人爱种香蕉其实还有其他原因，他们太懒了。非洲地区很多地方贫穷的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当地人懒得劳作，只想吃饭。乌干达香蕉一年能够成熟2次，不需要施肥，也不用浇水，只要把香蕉树种下去就行了。在香蕉树老了之后啊，直接把它烧掉，灰浸在土地，只要沾到雨水又能发芽，然后又长成一棵香蕉树，一直循环往复，效率非常高。不仅如此啊，当地还形成了一种特殊的香蕉文化，如果家里有生育问题，就可以在院子里栽上一棵芭蕉树，寓意多子多福，听说来年就能生个大胖孩子。平时结婚、上门送礼等也会用上香蕉，就像东北的黄桃罐头一样，有特殊的寓意。听了这些，相信很多人就也想尝尝乌干达的饭蕉是什么味道的。其实在去年啊，中国也研制出了能够作为粮食的美食蕉。一直以来啊，中国种植的主要香蕉品种都是以香芽蕉为代表的果蕉，几乎没有像乌干达那样的饭蕉。虽然果蕉的利润确实比饭蕉大，但是因为世界上种植香蕉的国家太多了，所以香蕉的产量和价格也就很容易受到影响，经常出现大起大落的现象，果农的心也是忽上忽下的。为了中国果农种植香蕉的类型，广东农业科学院果树研究机构决定增加香蕉新品种，联合研究了新型美食蕉。这种香蕉不仅提升了抗病虫害的能力，成本也非常低，是普通果蕉的一半，不仅能够作为主食，还能够作为各种香蕉产品的加工原材料，比如用来做香蕉干、香蕉糖、香蕉酱等。目前这种美食蕉正在试种阶段，过不了多久，咱们也就能尝到与乌干达同样风味的美食蕉了。不过据品尝过乌干达香蕉的人说，这种香蕉的味道还是没有原本的水果香蕉好。其实不用等到美食蕉，在中国早就有像乌干达人一样会把香蕉当作主食。香蕉是否可以作为主食来吃呢？很多减肥人士会把香蕉当作主食来食用，有很多所谓的专家也会反对说空腹吃香蕉不好，香蕉不能当作主食吃，
这时候就会有人拿乌干达人来反驳，你看看那些乌干达人一天三顿吃香蕉，不还是健健康康的，人家还精瘦精瘦的。目前现有的科学研究中并没有明确表示香蕉是否可以作为主食的事例，只是从营养学的角度来说，香蕉的碳水化合物比一般的水果要高，和土豆差不多，并且香蕉还含有更多的糖、维生素、钾、钙等营养物质。香蕉的膳食纤维也比较高，饱腹感强。对比正常的主食米饭来说，香蕉所含有的脂肪和碳水化合物比较低，并且营养比较单一。如果长期以香蕉为食，可能会导致营养不良的情况。如果是想要减肥的人士，建议还是先去医院咨询，然后再制定相应的饮食策略。最后，不管是乌干达的香蕉还是中国的香蕉，在咱们的生活中都是充当着食物的角色。乌干达人爱吃香蕉，其实也是被环境所迫。虽然当地人的香蕉食用量非常大，但是因为人口过多以及香蕉营养的缺失，他们的生存还是很艰难。乌干达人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也在不断引入新的技术和作物品种，比如水稻、海鲜等。相信在不久以后啊，乌干达人的饮食种类也能够丰富起来，改变顿顿靠香蕉的生活。每天嗨科普，我是闪电哥，咱们下期见。